可以吃吗？可以的吗？买给你吃的。可以只要虾的吗？几个呀？它是2个，好吧？哦啊，是2个，是2个。摇篮要换钱，还要找洗手间嘛？摇篮要换它有没有沙拉酱？那个番茄210，200的话，所以是5多元。帮我拿一下。吃的话就走。好，是的嘞。要100吗？100也100要吗？要番茄呢，baby。番茄。要点番茄。我就在，是不是在咱刚才吃的饭？往外走就啥时间没了，对吧？就还没够我们的，你开啊，妹妹。你猜猜我们够我这个？你这太往出走，不用看你了。不买就在买哪看着呢？要番茄，番茄。那个章鱼小哦，像。要100吗？么嚟㗎？100呀。幾錢啊？100，要100吗？100，你是说听不懂？我個妹份你叫我看一下。 60人民你一邊蝦仁開頭會跟人呢間出嚟是的。你蝦仁開没有啊。谢谢。
môi mà nó môi mà nó tay ăn ăn mình ăn buồn rồi thấy này giờ là giao phân tiềnลูกค้างเลยได้กระดาษซ้ำมีแต่กระดาษกับก้อนให้กระดาษกลางกระดาษถ้าลูกค้างไอ้กระดาษมีแต่กระดาษก้อนให้กระดาษกลางเลยไม่เคยชอบมันเหรอไม่ชอบมันเหรอ你发现没得？แต่ไปเท่าไหร่
31。你要什么的？你要不要吃？啊，给你放，给你放要吃。什么的？蓝色的是吧？好的。蓝色金鱼的行不行？好的。哇。等一下，啊？想等一下。闪电机。我等一个，逆出来。哎，我排队呢，马上付钱呢。宝宝，他没有乔治的。付了。佩奇的行不行？好的。等一下，举着呢。就20。你好，佩奇，对。等一下。31。31。这是我的。在那儿呢。它上面写的40。它得反过来，反过来好一点。好一点。像你的那个呀。我是有我的。这个里面有我的吗？啊 ，OK。佩奇。啊，那个佩奇的脸 face 要蓝色的。我知道这个脸要蓝色，可以吗？佩奇的脸做蓝色好吗？我抱不动，等一下妈揪点纸。擦鼻子先。1、2、3，哎呀！这个佩奇是人家的，我们等一下。煎饼。来，你往慢一点，太热了啊，宝贝儿。不，马上就好了，马上就好了，一会儿咱们拿着走啊。佩奇的脸给你做成蓝色，好不好？但是你要吃，行不行？你要不吃，咱现在就不买了啊。要吃的哈。妈不打你，妈就生气了。拿着，拿着。好，你到前面去站着吧。走了。啊，对，佩奇。走了，好。对，等一下给你做啊。你的吗？这个还有就是。啊，对，现在在给人家免费搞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下来一下。这里可以，对对对，别干多了。现在你用的手。พี่คะมันเป็นรถที่ร้านทุกคนร้านเลยใช่ไหมคะ我知道，他一般不会用，他一般不会给，他一般不
汤等一下别忘了拿走啊。佩奇。啊，是夜市蒙的佩奇，对不对？是的，是的，是佩奇。爸爸帮你看。正在做。小狗这边等一下，脸是蓝色的。啊 ，face blue。啊，是吧？蓝色的了哈，对不对？对，妈给你做就是蓝色。中国人的大包包。等一下那个蓝色就是。等一下。哦，这是独角兽。另外一个是一个28到56的一个。看几个点啊？别漏掉。弄完走吧。这个哦，拍了个夜，给那个外公看看，外公给你做一个。稍微它的脸是它的脸肯定是红色呀。好了。它的衣服是蓝色的，专门给你做的蓝色的衣服。刚刚暂停一下截止。金鱼吧，应该是金鱼。跟他说一下，让他给你拍一下。不要这个。不要哪个？那个不是酱油。你撒点那甜酱油。谢谢。บอกได้เลยครับบอกได้เลยฟังก่อนโอ้ท่านพี่คะเอาเบอร์23ได้ค่ะCan I order? Number 8, Istanbul. Yeah.
来介绍下。Ice cream is light。这家我吃不了啊，一块面包饱了。真假的？you have an E5? No。 No. 再拿这个。拿小米。小段。煎饼你好，煎饼。可以吃，好呀。那个呗。你好，南瓜炸鸡，你好。有哪个？这多少钱？自取一个，10一个，40。好吃的。